来一个看起来很矬的名字啊。你看到他就会一脸嫌弃的名字啊，赤血猛虎，有点嫌弃啊，忧郁王子，我是一棵海草，辣舞王，为你变乖，温柔一刀啊，杀马特男孩，啃大猪蹄子。哎，大猪蹄子是啥意思？我看那个《延禧攻略》啊，共鸣弹幕全是大猪蹄子啊。嗜血狂龙，凡夫俗子，我本嚣张，浪里小白龙啊！我觉得这个区乱了，好多人啊，好像围观小动物一样。你们这个区平时主播来的比较少是吗？没事，以后我会在的啊。还给我丢了4460卡，兄弟们，如果不说的话，他会不会以为我有钱，瞧不起他啊？但是我格子真的放不下了，谢谢啊，谢谢。黄之灭世，雪比兰多啊。是龙宫的名字，零点相遇啊。兄弟们改的名字呢，叫做啊，机智神天兵。够不够矬，对不对？大家在强调暴力的同时，我却强调不同的解决问题的方法，对不对？智取啊，机智神天兵，真他妈这个名字就是要土的啊！哎呀，没有破坏男孩好听，我觉得还是破坏小子、破坏男孩好听。下一个服务器再来吧啊！